从第一条开始读。相信谁要回去参加？坐下！您说的是谁？您说的是谁？您说的是谁？您现在连一个饼都不肯给我们画，您甚至不愿意说我们今晚就能解决一切问题。您连饼都不愿意画，我跟你说，解决不了，说这有意思吗？咱就是实实在在的一个一个的解决。那你先把问题读出来。你别跟我说呀！同志们，你就在那摆着，你不就看到了吗？咱读这个有什么能解决问题吗？那你说吧，你连读都不愿意读，你连读都不愿意读，你还指望您去细细看吗？不是，刚才我不是给大家说了吗？你都不知道啥问题，你解决啥呀？那你说什么？哪是虚假的？你为什么不说呢？少数民族吃东西，咱从第一条，那就是那里面就根本不可能。咱从第一条说，第一条，为什么不遵守20条？低风险地区的规定解封。选择没人听，但是我们确实把话说给你们了，因为也可以选择忽视，但是现在确实在录着你们。就我们要求第一个事儿就是怎么都走了呀？不是你们怕啥呀？你们呢？有点怕什么？没事，你看他们这样，这还能够交流沟通吗？怕什么呢？你们走了也会被拍下，反正你们走了也会拍下，你们走了也没用。我们已经找媒体了，这就是当代的大学老师嘛。继续说吧。哎呀，为人民服务，该做党员应该不少吧？这就是为人民服务是吧？来，别说，反正你们听不听，我们已经说出去了。然后这边确实有你们领导，我们话就先说这儿。首先，我们第一个要求就是保证我们的安全，不能清算，不能售后清算。保证安全，保证安全，保证安全。然后第二个问题是我们的所有的诉求已经向你们反映了，并且你们承诺会有回应，这是我们需要看到的。就我现在就读一下每一个诉求好吧。我们知道你们想跟我们做呀，我们也知道你们家里想干什么，我们是要集体读，我们还是要说。首先我们的第一个诉求是严格遵守20条，按照低风险地区解封，然后需要开放快递、图书馆、浴室、教室、操场等。第二个要求是需要要求疫情信息透明，公布案例，公布病例与传染途径。第三个要求是反对压缩课程，取消提前结课与考试。念完。然后第五个要，第四个。好。小青，先让他念完。练完。我们要念完。然后这个念完，咱们说完。第四个要求是我们需要能够和校方进行有效的对话，我们需要知道你们每一步决策是什么时候做的，做到什么样，以及你们将来会怎么做。公开透明。然后这就是我们的要求。以上每条诉求今天晚上我们已经重复录好到这儿了，又从下到上不少领导对我们做出承诺，也有人推卸责任，但是我们已经说出来了，你们也听到了，不管你们是不是装作你们没有听到一样，但是我们已经说出来了。